黎蒙帕纳斯火车站现发恐袭事故。法媒说，本周五上午，分别为51岁和29岁的2名男子在巴黎蒙巴纳斯火车站被捕，他们持有9个小型煤气罐。当时他们说他们在巴黎蒙帕纳斯车站想炸毁周围的一切，目前他们被拘留。51岁的是法国人，29岁的男子国籍正在核实中。2名男子在现场告诉警察，他们无家可归。根据所提供的身份，被捕的2个人都不是通缉名单上的对象。新年之际，朋友们出门在外，随时注意安全。法国报警电话17，中国驻法国使馆领事保护与协助电话0153758840。